外贸协会秘书长吴万雄今天下午在记者会中指出，外贸协会过去一年来的努力，为国家争取了好几千万美金的外销数额。吴万雄指出，下年度开始，他们还要继续努力，除了协助业者组团奔赴海外各地推销工作之外，并且还要继续派推广人员短期分布在国外的重要市场，并且协助工商界组织贸易和投资访问团。另外，他们还要继续提供国内出口厂商所需要的船期舱位和运费的资料，并且举办贸易实务人才训练。